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侧福晋想给我安什么罪名？直说便是。何苦在这儿惺惺作态呢？你敢顶嘴？阿生，侧福晋，凡事要讲理，无凭无据，我没理由挨你这巴掌。哼，好啊，你要讲理是吧？来人，在。 高氏，以下犯上，拉出去，等候发落。来啊，正合我意。我刚进府就遭了大刑，不知三阿哥看到我百般柔弱、楚楚可怜的模样，会不会觉得侧福晋有那么些仗势欺人、心狠手辣呢？